太湖银鱼曾造福21个省，一条鱼盘活整片湖，如今为何却背负了骂名？你知道太湖银鱼吗？在太湖有3宝银鱼、白虾和白水鱼，而银鱼外表看上去就是透明的鱼，却是非常的出名，曾经更是为出口产业带来了巨大收益。那么它究竟是怎么火的？又有什么特别的呢？首先就是营养价值特别的高了。据了解，太湖银鱼内含大量蛋白质，每100克里就有70多的蛋白质含量，能增强人的抵抗能力，在一定程度上可以促进长寿。曾经就有一个日本的100岁老人，在被问到长寿的秘诀时，就曾说到自己长期以来都喜爱吃银鱼。除了这些，银鱼的脂肪含量还非常的低，只有 0.3 克，很适合减脂人群食用。根据一些研究表明，食用银鱼有极大概率减少大肠癌的发病概率。而且银鱼的个头很小，跟小指头一样大，全身没有鳞片，也没有鱼刺，非常适合老人和小孩食用。因此在国内的银鱼一般都被卖到60元1斤甚至更高。而看到这么高的经济收益后，各省份也相继开始引种。事实证明，银鱼的引进养殖是成功的，因为人们发现，当银鱼的鱼苗孵化成功后，就可以自行以浮游动物为食，无需额外的人工管理，银鱼也能自然繁殖，不需要像鲤鱼、草鱼那样每年播种放苗，省去了很多繁琐的步骤。而且银鱼的繁殖力也非常强，太湖新银鱼的能繁殖3000枚卵，而大银鱼更是新银鱼的10倍以上。在一个繁殖期内，银鱼会排产2次卵，因此也在内蒙、黑龙江、新疆、云南等多达21个省的湖泊、水库中迅速扎根，形成渔业规模，也为所在地带来了高达上亿的经济收益。这也是为什么银鱼会这么火爆了。太湖银鱼是怎么跌落神坛的？曾被21省争相移植，如今为何成为烫手山芋呢？银鱼曾经给各省的渔业带来了巨大收益，但是人们也渐渐发现了引进银鱼带来的弊端。首先就是银鱼的强悍繁殖能力。有人可能会觉得银鱼繁殖的多应该是好事情，事实上，银鱼是一种肉食小鱼，它们会吃水体中的浮游生物，这就会使水域中其他的肉食性的鱼类没得吃，比如莲蛹、滇池的白鱼、洱海的公鱼等等，它们都是吃浮游生物的。所以当银鱼和这些鱼同在一个水域，就会存在竞争，这也导致其他土著鱼的产量出现了断层，甚至是这届灭绝。有网友就曾看到过水下一窝蜂的太湖银鱼在和本土鱼抢食物，而太湖银鱼仗着自己数量多，在面对体型比自己还大的鱼都不慌。其次就是银鱼的出现导致蓝藻变多，在云南洱海就出现了蓝藻泛滥的情况，这其中就少不了银鱼。要知道浮游生物一般都会吃藻类植物，而因为银鱼大量吞噬浮游生物，就导致蓝藻在洱海泛滥。最严重的问题是，这些蓝藻是可以产生毒素的，给水下生物造成严重危害。如果人类吃了这些被蓝藻污染过的鱼，会增加患肝癌的风险。这也是为什么银鱼会跌落神坛了。曾造福21个省，一条鱼盘活一片湖，太湖银鱼为何却背负了骂名？太湖大银鱼好还是小银鱼好？该如何挑选呢？大银鱼看上去是透明的，并且生长速度快，而小银鱼人们也叫面条鱼，它的身体更为细长。两者相比，一般小银鱼吃起来的感觉要比大银鱼要好一些。在购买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看这些冻银鱼是否是自然弯曲的样子，如果是笔直的，那可能是被甲醛浸泡过。而且正常的银鱼，它的颜色一般是比较亮的，当然也不建议选择鱼身太白的，颜色比较暗沉也不建议购买。第二就是闻味了，有些不良商家为了提高银鱼存放的时间，会浸泡一些化学试剂，像是甲醛、防腐剂等。如果银鱼身上有刺鼻的气味，千万不要买。第三点就是摸，用手捏一捏。好的银鱼它的身体是比较有弹性的，肉质也比较紧实，易破碎，而甲醛不好的银鱼外面就比较硬，也不容易破碎。综上所述，只要注意好方法，好的银鱼也是很容易分辨出来的。当然也有一些人买了很多年银鱼的人，但现在才知道这里面的门道，相信有了这些方法，你一定可以买到好的银鱼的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本期视频的话，点赞3连。对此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积极留言评论。